后来乡亲啊，这个啉酒唔通开车，罚真侪年咯，也是无应效。官方的统计，民国107年啉酒开车肇事的死亡人数100个人，甲106年的87个人比起来，无减少无大进，颠倒过来增加。这啉酒开车共弄死人，嘛共弄破一个搁一个圆满的家庭。什么那么狠啊！我的宝贝儿子，我这一个。死者平省大学生的老爸看到弄死后生的人，就窜伫面前，情绪真激动。为什么要出来害人啊？一天到晚说酒驾酒驾。台中陈姓男子3次酒后开车上路，弄死姓平的男大学生，甲姓郑女骑士。大学生人生单要开始，这女骑士嘛准备要结婚，但是一场的车祸毁掉2个家庭。2006年11月，干姓酒店女子。啉酒开车弄死单下班的陈姓韩培师，伊真无简单，有家己店面，这生命雄雄煞结束，老爸是悲伤流目屎。一切的努力都是白费了，对不对？2005年6月，清大朴树生林仲环被啉酒开车黄姓男子弄死，爸爸伤心，同学帮后生完成博士论文。真的很高兴，他终于完成了，对不起。另外，救真侪人的代代急诊医师詹义珠，伫个103年5月下班，去互酒后开车占姓男子弄死，家属强忍悲痛，关市长嘛真唔甘。救了那么多人，没有办法救回自己的学生了。台湾啉酒开车害人无命的事件，伫2006年有87个人死亡，到2007年达到100个人。民众对防治啉酒开车，为什么拢无重视呢 ？This incident, I very regret. 外乡林克云酒后开车弄死3宝姓黄姓男子，家属愤怒的是，伊自头到尾拢无道歉，还搁伫审判期间都遭当个原告。判1000万个死刑都不够还我弟弟的命来，我承担后果好不好？你们不要再这样拍了。2005年11月，5岁男大学生酒后弄死妇人人，也阁无要无紧，甚至连伊妈妈拢出来暗护伊。最后，这个吴少爷30万交保。另外，伫2011年叶少爷的事件，伊啉酒开车害死朋友，弄死妇人人。妇人人的翁婿疑似悲伤过度过身，8岁查囝变成孤儿。叶少爷被判刑6档，但是服刑3档后假释出狱。我认为我这个责任和义务去协助他。他不喝酒也不会发生啊，这个原因就在这里嘛。肇事者不是交保，就是假释，甚至是逃出境，拿失去亲人的痛苦来做比较嘞，这互被害家属无法度接受。虽然明知袂使用暴力来解决问题，但是家属要爱只是一个公道。有条线驾驶。被愤怒的家属要求陪侣灵堂，甲死者念香道歉认错。另外一个吴少爷咧，伊伫高压面对家属愤怒甲痛苦，而且真正意识到家己惹祸。我唔对。阮家属较有法度原谅，伊也无法度讲，安拢莫讲。非常的对不起，我真的不可以。我告诉你，我们不接受。2007年7月，建设公司主管黄姓男子酒后开车弄死女骑士，伊来到这死者门口磕头道歉，家属无法度接受。卡在车底下的人又不是他的家属，他怎么可能会有感觉？酒后开车弄到人，不是家己的人，就袂有感觉。这句话伫这对夫妻身上印证啊。翁婿酒后开车载某囝回去，无说自己弄到路边的货车，爸爸亲手断送2岁后生的性命。啉酒开车发生事故，轻者受伤，重者无命。台湾对天罚酒驾，才多要向致人于死、判死刑的方向修法，却是引发危险的争议。被害家属讲到失去亲人的痛苦，甲对法令的无奈。壮志未酬身先死，常使英雄泪满襟。